respect than I ever could. 最近一段时间，全球局势瞬息万变，中国社会也显得格外热闹。从高校排名到街头消费，从电商规则到文化展示，再到家庭情感与航天进展，几乎每一个领域都在发生细微但持续的变化。一场泼水节旅行变成陷阱，女生刚落地就被控制，2天转入电诈园区，20万赎金依然换不回自由。这已不是个案，而是产业链。电商平台同样在被试探，1450次下单全部退货，靠规则漏洞套利12万，商家成为代价。文化现场也在变形，吴越博物馆红衣巡街出圈，历史被包装成打卡表演，真实与流量开始混合。再看家庭层面，10年转账21万被重新发现，小额累积击中情绪，亲情在数字化后才被看见。当亚洲高校排名再洗牌，清华北大稳居前列，香港高校集体狂飙，表面是进步，本质却是科研指标的竞赛。学术实力正在被重新定义。重庆洪崖洞小狗染成熊猫收费拍照，流量生意把代价转移到动物身上。如果说这些是现实切片，那么更大的结构正在放大。中国航天进入高频推进，天宫常态运行，嫦娥持续升级，节奏从缓慢跃迁变为持续加速，一个新时代正在成型。而在中东，伊朗将谈判从核问题转向全面停战，提出赔偿与制裁解除，议题被整体重写，博弈也随之升级。欢迎来到井里蛙观天下，今天我们不只是看热闹，而是把这些看似分散的新闻一层一层拆开。你会发现，从教育、诈骗、电商、文旅、亲情到国际局势和航天发展，他们背后其实都在讲同一件事，规则正在被重新定义。4月10日，广东大一女生受朋友邀请赴泰参加泼水节，落地即被控制，2日后卖至缅甸电诈园区，对方索要20万赎金，威胁不给就转卖。家属转账后，对方一再拖延放人。4月15日，警方立案。4月23日，据家属透露，园区已同意放人。首先，这是一个典型的低门槛诱导加高强度控制的跨境犯罪案例。所谓朋友邀请出国过节，本质上是利用熟人信任和信息不对称，把人一步步引入高风险区域。一旦落地，控制、转卖、勒索就变成流水线操作。这说明问题不只是个体警惕性，而是背后已经形成高度组织化的黑灰产业链。其次，这类事件的核心矛盾在于跨境治理难度，涉及泰国、缅甸等多地执法协同，而电诈园区往往位于监管薄弱甚至灰色地带，给解救和追责带来很大复杂性。类似案件近年来频繁出现，也让公众逐渐意识到，这不是偶发个案，而是一种区域性安全问题。再看赎金这个细节也很值得讨论。一方面，家属在极端压力下选择转账可以理解，但另一方面，这种模式一旦形成可行路径，反而可能刺激更多类似绑架勒索行为，形成恶性循环。这也是为什么很多反诈宣传反复强调不要轻信所谓交钱就能放人的承诺。还有一个容易被忽视的点，很多人对东南亚旅游存在认知偏差，把热门旅游地和高风险边境地区混为一谈。像泼水节本身是正常的文化节日，但被不法分子当作诱饵场景，才放大了风险。这起事件并不只是一个女生被骗，而是再次暴露出跨境电诈产业链信息不对称和安全认知不足叠加后的系统性问题。近日，浙江嘉兴秀洲区服装网店店主王女士遭遇顾客陈某在5个月内下单1450单并全部退货，其中通过买多退少手段造成店铺损失12万元。4月23日，警方通报陈某已被采取刑事强制措施并全额退赔。这类事件如果只看奇葩顾客，容易低估问题的结构性，更值得讨论的是平台规则、商家承受能力、灰色套利空间之间的张力。从行为本身看，
5个月内1450单，刻意买多退少，已经明显超出正常消费或试错范围，本质上接近利用规则漏洞进行变相侵占。警方介入并采取刑事措施，说明这种行为在法律上并不是简单的售后纠纷，而是可能触及诈骗或侵占的边界。但问题的另一面在于平台机制，像淘宝、拼多多这类电商长期强调无理由退货、消费者优先，在提升用户体验的同时，也客观上留下了一定可被利用的空间。对大平台、大商家来说，这种损耗可以被分摊，但对中小卖家而言，一旦被精准薅羊毛，可能就是直接的现金流压力。更值得注意的是，这类操作往往带有技术化倾向，高频下单、拆单退货、规避风控，如果没有持续尝试，很难在短时间内形成如此规模。这意味着个案背后可能存在经验传播甚至小范围灰色教程的问题，而不仅仅是单一个体的临时起意。从结果来看，全额退赔加刑事措施释放了一个比较明确的信号，平台规则并不是可无限试探的边界。但这也引出一个更现实的问题，规则如何在保护消费者与保护商家之间取得更平衡，否则类似事件很难完全杜绝。最近有不少市民游客在杭州临安区的吴越文化博物馆附近偶遇了一抹独特古韵。数名红衣女侍卫正在巡游，一身深红色古装，头戴斗笠，手持长剑，背着背篓，平均身高1.7米。这类红衣女侍卫巡游现象，如果只当作猎奇打卡，其实会错过它更有意思的讨论空间。可以从文化表达、城市运营、审美争议3个角度来看。首先，它本质上是一种沉浸式文旅表达，以吴越历史为背景，通过角色扮演把抽象的文化符号具象化，让游客在空间里遇见历史。像吴越文化博物馆这样的场馆本来就承担文化传播功能，这种巡游可以看作是对传统展陈的一种补充，增强体验感和传播力。其次，这是城市文旅竞争的一种缩影。近几年，从西安的大唐不夜城到各地的国风巡游，本质上都是在争夺可传播的记忆点。红衣、长剑、统一身高本身就是高度视觉化的设计，方便拍照、短视频传播，也符合当下平台算法对强视觉符号的偏好。这种设计未必完全还原历史，但确实更容易出圈。不过争议点也很明显，一方面有人认为这是对历史的演绎创新，让传统文化更亲近；另一方面也有人质疑其表演化、审美单一化，甚至担心逐渐变成千篇一律的网红模板。还有一个细节值得注意，女性侍卫的设定本身就带有一定的现代审美投射。历史中类似角色并非主流，但在当代语境下却更容易形成记忆点和讨论度。这其实反映的是当下文化消费的偏好，而不完全是历史再现。这类现象既是文化创新的尝试，也是流量逻辑介入传统表达的结果。近日，重庆洪崖洞附近有人将狗染成熊猫模样，以20元每次供游客拍照。狗因染料刺激眼睛无法睁开且表现萎靡，引发动物虐待质疑。景区回应涉事者非官方商户，将加强监管。这件事如果只停留在猎奇拍照，其实很容易忽视它更核心的矛盾。换个更客观的视角，可以从动物福利、文旅边界、监管责任3个层面来看。首先，从动物角度看，把狗染成熊猫并用于反复拍照，本质上已经涉及明显的福利风险。染料刺激眼睛，精神状态萎靡，这些都不属于正常装饰的范畴，而更接近对动物生理和行为的干扰。类似争议往往集中在一个问题上：当商业行为建立在动物不适甚至痛苦之上时，是否还属于可以接受的文旅内容？其次，这是典型的流量驱动现象。在像洪崖洞这样的高人流景点，20元一次的拍照模式本质上是低门槛高周转的小生意，而熊猫造型本身具有极强的视觉吸引力，很容易在短视频平台传播。这也解释了为什么类似做法屡禁不止。它满足了及时拍照和传播的需求，但成本往往被转嫁给动物。再看景区回应非官方商户，其实点出了一个常见治理难点。
很多问题并不来自正式运营方，而是游离在景区边缘的个体经营者。如何在开放空间中实现有效监管，同时不影响正常经营，一直是文旅管理的灰区。另外，这类事件之所以容易引发舆论，也与公众观念变化有关。近年来，对动物福利的关注明显提升，很多过去被视为无伤大雅的行为，现在更容易被质疑甚至抵制。这种变化本质上是社会价值在更新，这不只是一次奇葩摆拍，而是流量生意与动物福利之间的一次直接碰撞。4月22日，江苏一女子翻看近10年账单，发现从大学到工作，父亲陆续给她转账21万余元，平时一笔笔没感觉，汇总后瞬间破防。我刚心血来潮的去拉了一下2015年到现在，也就是这10年的时间，我爸爸在支付宝里面给我转了多少钱。2015年的时候，2015年那个时候我大概就是大学的时候，到现在研究生毕业然后在工作，那么这10年的时间，我拉出那个数据大概是21万到22万，就是20多万出头的样子。我不知道这是一个什么样的数据，但是当我拉出这个数据的时候，心里还是我觉得挺复杂的。网友共鸣，父母的爱藏在点滴里，累积起来才知分量。这类故事很容易被简单解读为亲情感动，但如果从更客观一点的角度看，其实可以拆成家庭支持方式、代际关系变化、情绪表达机制3个层面。先说最直观的一点，21万元分散在近10年里，本质上是一种日常化支持，而不是一次性的重大资助。很多家庭并不会刻意强调这些转账的意义，它更像一种长期稳定的资源输送，学费、生活费、临时补贴，一笔笔看似普通，但累积之后才显现出规模。这种低调型付出在现实中其实相当普遍。但更值得讨论的是代际关系的变化。过去的家庭支持往往更集中在关键节点，比如买房、结婚，而现在越来越多转向持续供给。这既和教育周期变长、就业压力增加有关，也和沟通方式变化有关。转账记录在某种程度上成了可以被量化的情感痕迹。同时，这种翻账单才破防的情绪也反映了一个现实，很多亲情是被动感知的。日常状态下，人更容易把知识当作理所当然，只有在被集中呈现、被数字化之后，才产生强烈冲击。这种情绪并不一定代表忽视，而更像是认知被重新校准的一瞬间。当然，也可以换个角度看，这种叙事之所以容易引发共鸣，是因为它足够温和和可代入。但现实中的家庭关系其实更加多样，并非所有人都有持续支持的条件，这一点在讨论中也值得被看到，否则容易形成某种单一的情感模板。这件事打动人的不只是21万，而是把长期分散的亲情在一瞬间变成了可以被看见的重量。4月23日，英国泰晤士高等教育最新公布的2026年亚洲大学排名显示，清华、北大分列第1、2位，香港8所高校全部跻身前100名，港大第6，港中大第10，港科大第12，港城大第14，港理大第18，香港浸会大学第40，香港教育大学第37，香港岭南大学第84，首次上榜挤入100强。这份由泰晤士高等教育发布的亚洲大学排名，某种程度上反映了中国高等教育在科研产出、国际影响力等指标上的持续提升。清华、北大位列前2，说明顶尖高校在全球学术体系中的竞争力已经相当稳固，这一点基本没有争议。但也要看到，排名本身有明显的评价体系偏好，比如对论文引用、国际合作、英文发表的权重较高，这会天然利好资源集中、科研导向更强的大学，却未必完全等同于教学质量或人才培养水平。换句话说，它更像是在衡量研究型大学实力，而不是整体教育质量的唯一标准。香港高校的整体表现也很值得讨论，8所全部进入前100，说明其在国际化、学术自由度和英语科研体系中的优势依然明显。但与此同时，规模较小，
本地生源比例、学科结构等因素也决定了他们与内地综合性大学走的是不同发展路径。更有意思的一点是，亚洲高校格局正在发生变化，中国内地头部集中，香港整体均衡，而日韩、新加坡则在部分指标上依然保持强势。这种多级竞争可能比单一排名更值得关注。这类排名可以作为观察趋势的窗口，但不太适合作为判断好坏的唯一标准。4月24日是第11个中国航天日，今年也恰逢中国航天事业创建70周年。今年中国航天日程表里都排了哪些大动作，又有哪些任务值得期待？记者采访到了多位航天专家，听听他们的最新剧透。这类航天日加年度展望的消息，如果只当作热闹节点，其实会低估它的信息价值。换个更客观的角度，可以从节日意义、任务节奏、技术走向3个层面来看。首先，中国航天日本身既是纪念节点，也是对外释放信号的窗口。今年叠加70周年，更容易成为集中展示阶段性成果和未来规划的时间点。类似时间节点的专家剧透，往往不是随意表态，而是经过一定筛选的信息释放，既有科普意义，也带有节奏管理的考虑。再看年度大动作，通常可以从几条主线理解：一是空间站运营与应用的常态化，比如围绕天宫空间站的长期驻留、实验项目与国际合作；二是深空探测的推进，例如延续嫦娥工程的后续任务，以及可能涉及小行星、行星探测的中长期布局；三是运载能力升级，包括更大推力火箭、可重复使用技术等，这些往往决定未来任务的天花板。更值得关注的是节奏变化。过去公众对航天的印象往往是几年一个重大突破，但现在逐渐转向高频、常态化发射加长周期规划并行。这意味着航天不再只是象征性工程，而是在向体系化、产业化过渡。当然，专家剧透也有其边界，一方面它能提供方向感，让公众提前理解重点领域，但另一方面，具体任务仍然存在技术、窗口期等不确定性，因此更多应被看作趋势提示，而不是已经完全敲定的时间表。这类信息的价值不在于具体哪一次发射，而在于它勾勒出中国航天从单点突破走向系统推进的整体轨迹。最后来关注一下伊朗局势。当地时间4月23日，伊朗外交部发言人表示，当前谈判核心议题已从核问题转为彻底停战，首要目标是保障国家利益，关键诉求包括战争赔偿、霍尔木兹海峡争端解决及全面解除制裁，并要求美国和以色列提供不再侵略的担保。这条消息如果只从立场表态去看，很容易陷入单一叙事，但从更客观的角度，可以放在谈判逻辑、现实约束、地区博弈3个层面理解。首先，议题从核问题转向停战与安全保障，本质上是谈判重心的升级。对伊朗来说，把问题从技术性转为政治与安全，意味着试图通过一次谈判打包解决更广泛的战略关切，但这种议题扩展往往也会显著提高谈判难度。其次，这些核心诉求，战争赔偿、解除制裁、航道争端以及安全承诺，在现实中都属于高门槛条件，尤其是涉及霍尔木兹海峡这样的关键航运通道，以及对美国、以色列提出不再侵略的担保。这类要求在国际政治中通常缺乏强制执行机制，因此更像是一种谈判筹码或原则性立场，而非短期内可完全落地的安排。再看更宏观的一点，中东局势的复杂性在于，它很少是双边问题，无论是核议题还是停战安排，背后都牵涉地区力量平衡、能源安全以及大国博弈。因此，议题的变化既可能意味着谈判空间被打开，也可能意味着分歧被放大。还有一个值得注意的角度，叙事转移。当谈判从核问题转向停战，人们关注的焦点也会从是否发展核能力转为谁在冲突中承担责任，谁来提供安全保证，
这不仅是外交策略，也是舆论层面的博弈。这更像是一次谈判框架的重构，把单一议题升级为整体安全与利益的重新谈判，但同时也把难度推到了更高层级。从亚洲大学的排位战到跨境电诈的惊魂记，从网购规则的法理博弈到航天强国的星辰远征，这个世界从不缺热闹，但缺的是看透热闹背后逻辑的眼光。无论是家庭里的细碎温情，还是大国间的战略博弈，看懂了趋势，才不会在时代的浪潮里迷失方向。这里是井里蛙观天下，感谢观看。如果你有不同的见解，欢迎在评论区留言交流，咱们下期再见。2、1，走！大家好，这里是梨树模式实训基地，接下来我给大